Hello， 屏幕前的各位观众朋友们，你还在为选购第一款方向盘而发愁吗？你们想为索尼牌路由器添置一个方向盘外设吗？你们在想买了方向盘回家体验休闲驾驶，还是模拟赛车，还是做一个欧卡的打工人呢？那么对你来说，一套方向盘外设，它究竟是高级一点的游戏外设，还是模拟赛车的驾驶器材呢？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V8 Engine。大家有没有发现我最近变瘦了？所以今天我们要把这个 T248给掐了。那么大家有没有发现，最近我们的几期测评呢，基本上都是开箱之后的即时测评。当然那些高端的模拟赛车设备，那么我们主要是从它的驾驶感受，尤其是力反馈，来去主观的感受，加上客观的评析。但是今天这套途马斯特 T248 我已经是用了有10天了。那么在长测的过程当中，我发现 T248 其实是一款特点非常鲜明的产品。如果从这个硬核的模拟赛车的角度去评测的话，它并不是那么的完美。我们也是询问了很多其他玩家的感受。那么今天我们就给大家带来 T248 的完全实用使用指南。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欢迎大家一键3连，并且留下你的评论。先来快速的过一下外观我们发现基座小了很多，也轻了很多。不通电旋转方向盘会感受到阻尼比较大。盘面方面，直径是27厘米，设计的风格更像一个原厂的性能车的方向盘比如说米亚塔，按钮比 T300 系列是要多了，甚至还多了2个拨杆拨片采用了磁吸式的拨片，声音要响很多。手感和其他产品也有所不同。那么踏板方面，感觉有点像 TLCM 的简化版尤其是刹车踏板配了一段弹簧，会让我们感觉以为它是压感的。其实3个踏板都是用了霍尔技术，刹车踏板是通过不同的组合可以实现不同的力度和脚感。使用下来，我们觉得踏板是一个加分项。盘面上有一个小巧的点阵式 LCD 可以进行度数设定、力反馈设定等功能。虽然 T300 也有类似的度数设定功能，但是操作呢要繁琐很多。那么有了这个，可以很方便的在游戏中实时的选择合适的方向盘度数。那么除了设定之外，这块小屏幕还可以显示驾驶时的 telemetry 数据，也就是遥测。但是它不是所有游戏都支持，需要游戏与方向盘之间打通数据屏幕上列出了目前官方支持的游戏，不同的游戏显示的数据类型是不一样的这个我们稍后会具体展示。结合前面的特征，诸如小型化、原厂风格的方向盘、快速切换的度数，以及首发2499元的售价，我们可以猜得出这款全新的2系方向盘主打的可能并不全是硬核模拟电竞，而是广度覆盖的综合驾驶娱乐外设。Dirt 5是 PS4 上为数不多支持数据仪表显示的游戏之一，在小屏幕上可以显示当前档位和转速，以及升档和降档的动作。在 Dirt 5上，我们测试了各种 FFB 的表现，以 FFB1 作为对比的基准 ，FFB2 的阻尼感更强力反馈的表现变弱了拉力漂移下显得更加的顺畅更适合大幅度的左右修正方向的情况。FFB3 正打方向有阻尼，回盘阻尼变弱，回盘的速度变快了。那么我个人觉得漂移需要在正打和反打时都要有合适稳定的阻尼，这个是 FFB2 所想要表达的。而在场地赛车时呢，既要有顺畅的打盘，也要有快速的反应，比较符合 FFB3 的特点。那么看来官方对这3套 FFB 的理解是非常有意思的。那么根据国外 WRC 车手的说法，拉力真车方向盘的手感也是阻尼比较大，而反馈比较少。根据官方的消息， T248 是基于 PS5 开发的，也就是说它不仅仅是支持 PS4 且向上兼容到 PS5 的游戏外设方向盘，而是 PS5 原生就支持的官方游戏外设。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官方在支持的游戏列表中，我们没有看到 T248 的小仪表支持 GT Sport， 这算是一个小的遗憾。难道它要从 GT7 直接开始 PS5 之旅吗？那么 T248 在漂移下的反打的反应、回盘的反应符合我的期望。第一反应和我之前玩的 TGT 是很像的，所以很好上手。从漂移层面来说，所需要的回盘的速度以及力度是足够的。而在场地赛中，低速下给车辆做细微的调整的时候感觉方向盘有点粘手有一种润滑油涂得不够的感觉。高速回中时力度比较大手感很扎实，没有太大的虚位。虽然细节不如拥有 TDFB 的 TGT 那么的丰富，不过驾驶所需要的转向力、轮胎的反馈等等该有的都有。但是相对而言，毕竟扭矩和动力的储备有限，在路肩震动、碰撞等层面的反馈呢，没有刻意的表达和突出，和整体的驾驶手感可以说是融为了一体。按键方面 ，T248 有一组编码器按键，左波轮往上拨就可以循环4组按键，即 E1、E2、E3、E4 4套模式，每套模式有3个左下、右上、右下滚轮，可以触发对应的按键功能，也就是一共额外12个按键。欧卡的力回馈比赛车小很多，
在出力比较小的时候啊，似乎方向盘打盘转向或者修正行驶方向时显得更加的顺滑。随着引擎转速的上升，方向盘的振动频率会逐渐增加。当车发生损坏之后，会出现更加明显的左右牵动方向盘的反馈。那么数据仪表也是支持欧卡这款游戏的，可以显示档位与转速、当前的车速、数字转速等等啊。我也很喜欢车速显示时下面还能显示转速的这样一个设计啊。不过唯一有些小的遗憾是，由于 LCD 点阵的设计原因，欧卡这种超过10个档位会显示从0开始啊，也就是0是10档，1是11档啊，以此类推。Automobilista 2居然是首批支持 LCD 仪表盘的 PC 游戏。我们首先来驾驶一下节奏比较快的2冲卡丁车啊，当然先要调整一下方向盘的角度。在 PC 上，我们发现 MS2 支持更多有趣的数据显示，比如说多种转速的滚动显示方式，显示当前圈的计时，显示当前的最快圈。当然，前面大家在其他游戏上面看到过的转速显示、时间显示等等都是支持的。那么，由于卡丁车的驾驶方式与其他赛车是不同的啊，需要更加的去紧握方向盘。那么 T248 外侧皮质内侧塑料的混搭设计呢，是带来了不错的舒适性以及握持的手感。那么 T248 它是由于电源是外置的啊，基座内部少了一个热源啊，因此有了更多发力的空间啊。全新的2系 T248 是比 T150 多了70%的扭矩，达到了3.5牛米。这里的力度啊，在2中卡丁车上表现的是让我非常惊喜的啊！拿到产品之后，我感觉它的力啊是比想象中要大很多。这个方向盘的拨片啊，它降档可以很快啊，连续降档很顺畅，能够适应上 F1 的这种降档节奏，就是声音确实比途马斯特其他的盘面要响不少。那么用惯了压感踏板的我去开这个 T3PM 踏板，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啊，很快就上手了。默认弹簧的设置下，抬刹车呢也算是比较轻松的。那么 T3PM 这个踏板原厂有2种弹簧，能够实现4种硬度的这个组合模式。那么我估计换上了更硬的组合之后，能够更好的去控制刹车的初段。那么这个踏板比起途马斯特其他套装的原配踏板提升简直太大了啊，可以说是入门套装里面最跟脚的踏板了。不过要注意的是啊，从踏板上取下弹簧是需要比较大的力气的。那么最后有一个小小的 tips， 在 F1 2020游戏当中，建议大家调小车轮的阻尼效果啊，关掉这个所谓的阻尼效果之后，打盘会更加的顺畅，救车呢也更加的容易了，可以做出更快节奏的打盘动作。好，最后为大家总结一下途马斯特 T248，它是一个特点非常鲜明的产品。混合传动在这个价位下呢，还是不错的解决方案。舒适的握持手感，带一些原厂车质感的外观啊，但是我觉得这个拨片的声音呢有些大。按键足够多，但是不可以更换盘面，有一些遗憾。数据遥测的仪表呢是一个不错的卖点，我们也期望它能够更快的支持更多的游戏。那么电源是外置的，扭矩有所增大，但是回盘呢感觉有一些慢啊。PlayStation 和 PC 它都是支持的，可以充当一个多面手。那么从消费心理来讲呢，对于大多数的普通玩家来说，它是一个比较高端的游戏外设。那么对于模拟赛车的玩家来说，它是一个值得推荐入手的入门级方向盘啊，并且有非常不错的踏板脚感啊。当然，我们也可以期待未来它降价或者有一些优惠的空间，让它成为一个更加有性价比的产品。回到我们片头的问题啊，什么样的人适合使用 T248 呢？相信大家已经有一些答案了。它适合一个家用娱乐需要多面游戏外设的休闲娱乐驾驶玩家啊，它也适合想要入门赛车电竞、想要追求更专业拟真赛车驾驶感受的入门玩家。好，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我是刘安景，我们下次再见。